人都在追求健康，但是有一种对国人来说很常见，但大多数人都没放在心上的一种疾病，可能正在摧毁你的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陆哥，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 OSA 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这个健康隐患。比如知名篮球巨星大鲨鱼，在球场上可能没人拦得住他，但是他却被诊断患有中度的 OSA。在2021到2024年期间，咱们国人每4个人当中就约有1个人患有 OSA。另外一项研究估算显示，约有6000万国人是中重度的患者，但大多数人意识不到 OSA 是一种病，也不知道具体的症状。但我换个说法就很好理解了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的上气道是畅通的，空气是可以很顺畅的进出。但 OSA 的患者呢，他的上气道截面变小，吸气的时候容易闭合，相关的肌肉也不足以预防气道狭窄和闭塞，可能会导致空气无法顺畅的通过，进而引发低通气或者是呼吸暂停。而打鼾憋气就是 OSA 典型的症状之一。大多数人会把打鼾憋气当成是睡得香，甚至是有男人味但实际上呢，反复呼吸暂停的时候，血液当中的氧气含量会下降，还可能会让你从睡梦中觉醒。对于部分 OSA 的患者来说整个过程1个晚上可以达到数百次。你说身体整晚都在经历这种打鼾憋气然后醒来的循环，怎么可能能够获得真正的休息呢？到了白天，你会觉得怎么睡都睡不够，整个人像被抽干了一样，疲惫犯困。无论是坐在办公桌前，还是在电脑屏幕面前，或者是开车等红绿灯的时候，都控制不住眼皮打架，就连开会的时候也会走神，记忆力下降。有研究表明OSA 患者发生交通意外的风险增加7倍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剩下来的才够你喝一壶的。就是长此以往，可能还会导致糖尿病、心血管疾病等并发症的风险的增加，甚至就连猝死的相对风险都是无 OSA 人群的1.74倍。所以如果怀疑自己是 OSA 的人，千万不要犹豫，赶紧去医院的呼吸科或者是睡眠中心就诊。相关科室的医生将帮你检测和评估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能会进一步使用多导睡眠监测、家庭睡眠呼吸暂停监测等检查来帮助诊断。如果没有什么大问题，那当然皆大欢喜。不过一旦确诊了，也别觉得天塌了。目前呢，有关 OSA 的药物治疗已经取得了突破性的进展。根据情况不同专业人士会给到你个性化的治疗方案，主要包括气道正压通气、药物治疗和外科治疗等等。那说到现在，可能还不知道什么样的人容易中招，咱们来画个像，大家可以自评一下。肥胖以及颈围、腰围、腰臀比等较大的人群，或者是40岁及以上人群，男性也需要重视。肥胖和 OSA 怎么扯上关系了？听上去好像是八竿子打不着的。但是肥胖异位脂肪的沉积是可能会让上呼吸道变窄、肺容积减少的，从而加剧睡眠呼吸暂停。而在另外一边呢， OSA 也是肥胖的催化剂。OSA 患者在间歇性缺氧的时候，它脂肪因子的生成会减少，这可能会反映出其更容易出现异位脂肪的沉积和内脏脂肪的堆积。所以这个循环也可以反向操作嘛，变成一个良性循环。因为减重可以改善 OSA 的严重程度，部分人群在减重之后甚至可以实现 OSA 的治愈，重整清醒状态。所以这不仅仅是治病还是在重整你的人生状态。问问你的枕边人，用镜子照照自己的脖子，对自己的身体多一点认知，有必要就去呼吸科或者是睡眠中心。真正的强者从来不是死撑着不倒下的人，而是那些敢于直面身体异常状态，并有智慧能够去改善他们的人。关注睡眠就是关注生命本身。我是陆哥，一个希望你不仅能赢在白天，更赢在夜晚的硬核博主。咱们下期